然后并且把资料倒到这个新增的工作表里面，一样是 range A1 哈。那最后面的话呢，我要能够切回到第一个，切回去对不对？那切回去怎么切回去呢？哪一个sheets对不对 ？sheets 第几个？第一个嘛哈，所以你这边的话 sheets， 我要切回到第一个的话，那就是 sheets， 然后刮弧一下，你可以给名称或者给 index。 index 就是索引值，它从一开始，那当然最简单就是切回到第一个嘛。如果你不想要，或者你可以打双引号地址，它就切回到那个地址里面去。然后呢，点 select， 应该这个我想应该很熟悉吧哈。反正呢，你的 range 有个 select， 然后呢，任何都有个 select，select，select，S。 E L E C T 啊，打错了 ，E C T，OK， 点 select。其实哦，你可以看一下，移开它自动会帮你改成大写了哈。好，那这样的话呢，我们来试试看啊，程式都写完的，哦，基本上就是一行、两行，哦，顶多就是三行。OK， 那我们来试试看这地方握不握可。那最后的话呢，哈，我们就是直接呢把这个程式呢哈，把它怎么样呢？把它跟这个我刚刚的按钮做结合。 指定去骑，对不对？然后它叫做关键字查询，按确定。圈之后的话，我们来看，按一下关键查询跳出来。比如说我要查忠孝东，好这边的话呢，好，那它应该要帮我怎么样呢？新增一个忠孝东的一个工作表，并且抠过去之后再跳回来。好，按确定。好，有没有？要贴。 那各位可以看到，这张忠孝东切过来，资料就在这边了。好，那当然，如果说你将来希望把这个栏杆啊变宽的话，你可以自己在录取集看一下里面的程式码加到里面去就可以了。这边的话可以再把它拉宽。OK， 那就完成。那如果再查一个，比如说我要查仁爱，比如说这边仁爱路的哈，那我就查一个仁爱 ，OK， 那这边的话，它自动帮我增加一个新的。 Worksheets，OK， 然后仁爱就出来，那也会再切回来，或者你要停留在这边的话呢，那你程式就可以这一行就可以不用了。这样如果没有的话，它不会帮你切回去，会停留在仁爱的那个工作表上面。那你可以一直增加哦。所以这里的话，我想各位试试看，我们刚刚增加的就是这两行跟这一行。OK， 那画面先还给各位来试试看哦。